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两妃子同时生娃，谁先生下皇子，谁是太子？子辰好下了没有？我一定要在他生之前当见王子，要不然我就把你们全都杀了。王后跟吴夫人同一天生产，为了让孩子一出生就赢在起跑线上，拼了命想比隔壁快。皇帝跪在牌位前求祖宗保佑，随着一声啼哭，宫人传来好消息，王后已经生了，还是个皇子。皇帝乐坏了，激动给祖宗又是一拜。王后如愿生下第一个皇子，乐得合不拢嘴。皇帝抱起儿子亲了又亲，取名叫伯介。名字不名字的王后倒不在意，直接切入正题，求皇帝封赏。请陛下封赏我们的儿子，立他为世子。皇帝立马变了脸色，孩子才刚出生就马上立为太子，恐怕不妥吧？表示要再想想。就在这时，宫人来报喜，吴夫人也生产了，是个王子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一天之内喜得2位皇子，皇帝乐得找不着北，王后危机感爆棚，没讨到封赏不说，还来了个竞争对手，气得咬牙切齿。皇帝抱着2皇子爱不释手，取名仲豪。想起王后求封赏，试探问吴夫人想要什么赏赐。臣妾只希望陛下和仲豪可以平平安安的长命百岁。如此善解人意识大体，皇帝内心触动，一个急着讨封，一个只求平安，高下立见。皇帝心中有了打算，皇帝召来大臣商量立太子一事。按道理，立长不立幼，传嫡不传庶，大皇子是正宫所生，从哪个方面来说都应该立为太子。可皇帝却另有打算，你看有没有可能立2王子仲豪为世子？陛下，祖上有云呐，立长不立幼。虽说是一国之君，但也不能一意孤行。见大臣都反对，决定去庙里求一卦，让老天做选择。本来太子之位板上钉钉，现在来这出，王后慌了神。母后一定会让你做成世子。求签问卦风险太大，赶紧叫来皇帝心腹王公公，抱着王子二话不说直接跪下，当朝王后给个太监下跪，如此大礼谁受得起？他日伯见登基，愿你为亚夫，日后荣华同享，都不相弃。若有违背，天诛地灭。一听给太子做干爹，这辈子都不可能。当爹的王公公这下心动了，求签当天提前买通问卦人，使了个眼色，天上何字地长，天意不可强求。皇帝无奈，只好认命。王后终于如愿。2位皇子一天天长大，可在不同人的教导之下，德行也大相径庭。太子在王后的溺爱里半点委屈没受过，就算摔倒也是桌子的错。反观2皇子仲豪，在吴夫人严格教育下，小小年纪文武双全，谦让有礼，什么样的父母教出什么样的儿子。这天2人放风筝，太子蛮横不讲理，上手就去抢。你干嘛抢我的风筝？我母后说了，天下的东西都是我的，可风筝是我的，你想要自己去做一个。我偏不做，我就要你的。见2小孩互相推搡，王后赶来，不问青红皂白，把仲豪推倒在地，仗着自己儿子是太子，把错全推到对方头上，逼着给自己儿子跪下道歉，这事儿才算了。受了委屈，晚上仲豪一人坐在屋外闷闷不乐，不明白为什么伯介可以为所欲为，而自己却只能忍让。看着儿子，吴夫人内心愧疚，谁叫人家是太子呢？仲豪不服气，同样是父皇的儿子，凭什么伯介可以当太子，而自己不可以？谁叫你生的比伯建晚呢？谁叫母妃只是宫女出身，伯建是你将来的君主，你忍耐一时可以保住性命，但如果逞强，对你没有任何好处，你明白吗？明白母亲的无奈，懂事趴在怀里。经这一遭，仲豪从此让着太子，体罚代为受控，被拳打脚踢也忍着不还手。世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见自家儿子没吃亏，王后立马换了口气。小孩子嘛，吵吵闹闹是很平常的。不想母亲为难，仲豪拉住安慰。我不懂，这回我没有做错吧？小小年纪如此懂事，令人心疼啊！2兄弟同天大婚，大哥暗中调包新娘，弟弟气得直接吐血。为什么你要允着王帝正呢？母后不是说过儿臣是魏王，天下都是我，那为什么儿臣不能和仲豪生自己心爱的女人呢？身为一国之君，如此不知轻重，抢亲弟的女人，太后炸了。身份低贱不说，能让2个男人死心塌地，我突突红颜祸水，休想进后宫。当场放话，江山跟女人2选1。见他为了个女人放弃王位，太后气得喊滚。只要有哀家在，白英珠就休想进宫。立后之事迫在眉睫，紫嫣闻着味儿跑来巴结，小嘴跟抹了蜜似的，左一个母仪天下，右一个万寿无疆，把太后哄得服服帖帖的，赐的贡品掉地上也不嫌弃，捡起来就往嘴里塞。掉了就算了嘛，这是太后赏赐的，紫嫣吃了只觉得甘甜可口，谢太后赏赐。这手段这气魄，你不成功谁成功？果不其然，隔天太后下旨赐婚，胡封之女胡紫嫣知书达理，温柔贤淑，特立为大魏宣王皇后。立安君韩安之女韩盈珠与永嘉侯情投意合，韩盈珠赐婚永嘉侯。
既成全了仲豪，又断了儿子的念想，两全其美。眼看银珠就要成为兄弟之妻，皇帝急得团团转，心腹笑出声：这好办呢，只要生米还没有下锅，为何不能及时改过呢？老奴有一个偷天换日的办法，一定能把明珠姑娘送到陛下身边。只是委屈了永嘉侯和紫燕姑娘。大婚当天，两位新娘同时出发。按计划，皇帝提前更换迎亲队伍，掳走丫鬟，两个花轿调换，神不知鬼不觉。银珠抬去皇宫，紫燕则被抬到侯府。轿中两位新娘还不知自己的命运将就此不同。大婚当晚，银珠被掀开盖头，一看是皇帝，还以为轿夫送错了地方。得知是皇帝干的，没多说什么，毕竟谁不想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呢？人类的悲喜并不相通，这边其乐融融，那边则是痛不欲生。仲豪满心欢喜，天真以为自己抱得美人归，一揭开盖头傻眼了，确认过眼神不是互相要的人。怎么是你？怎么是你？我为什么会在侯府？我为什么会在侯府？为什么？一个没坐上后位，一个没娶到心爱的女人，要了命了！两个可怜人被皇帝耍得团团转。仲豪不甘心，冲出去找太后做主，却不想侯府早被皇帝的人给包围了，若要强闯，府里上下几十口全得陪葬，造孽呀！我是他弟弟，他是我哥哥，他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就因为我不是位，就因为我比他晚出生一个时辰，我什么都得认他宰割，这就是命！皇帝抢了亲弟的媳妇，生米煮成熟饭后，厚着脸皮来上朝。宋金教夫玩忽懈怠，今将两位新人送错，为免大魏王室贻笑大方，故将错就错，封韩银珠为王后。太后炸了，教夫送错，说出去谁信？简直自欺欺人！皇子的脸面别要了，为了个女人敢公然作对，那就别怪自己心狠了。抢夺皇帝心爱的女人，这还是一国之君该做的事吗？既然你为了韩银珠而忤逆哀家，哀家要让韩银珠在后宫永远都没有好日子过。婚后第一天，皇帝带着银珠去见太后，自信亲妈见了肯定会喜欢。可没想，两人一大早吃了个闭门羹。得知太后对自己有成见，银珠不死心，隔天独自来请安。不出所料，太后半点面子不给，3伏天让他跪在大太阳底下等。几个小时过后，太后还不解气，怕他着凉，太监抱来一床棉被给他盖上。现在啥天气，这么大的太阳怎么会着凉？明晃晃的为难，这样下去早晚出人命。丫鬟慌了，立马去找皇帝。心尖尖的女人受了委屈，皇帝不敢动太后，把气全撒太监头上。主子有人护着，可丫鬟就不一定了。太后记仇，没有犹豫，一巴掌扇在婴儿脸上。多管闲事的贱婢，得了皇宠又如何？你们主仆好好听着，大魏王室还没承认这王后。看来这个皇后不好当啊！敌军来袭，皇帝听信太监谗言，带兵亲征，结果30万大军全军覆没。皇帝战败被俘，魏国无主，朝廷上下人心惶惶。为稳住局面，唯有另立新君，既是世子又是亲弟，侯爷仲豪不二人选。百官一致举荐，让仲豪继位，不用谋反，王位送上门，妙啊！可没有太后认可，王位坐不稳。仲豪立马沉住气，摆摆手，直接拒绝。大魏王室只有侯爷有此资格，不要再推让。不，我何德何能敢去王位？你们还是去找太后吧，太后不会认可，你们还是另择前途吧。欲擒故纵，算是让你玩明白了。当年好不容易把皇位弄到手，现在却要拱手让人。太后哭哭啼啼，说什么也不肯另立新君。眼见敌人都快打到家门口了，魏国要完，百官急得半死，齐刷刷跪了一地。这逼宫架势谁顶得住？太后拗不过，纵使心里100个不乐意，咬咬牙也只能认了。即日起废除宣王伯兼魏王之位，遥尊为太上王，改立永嘉侯仲豪为君，是为魏明王。白捡一个皇位，这波血赚。小时候被欺负，长大后被抢媳妇，现在翻身做了主人，这笔账该算了。皇帝被俘，仲豪登基为王。仲豪当了魏王，他会不会恨哀家当年害死他的母妃？会不会向哀家报仇呢？原来当年太后一直把仲豪当作眼中钉、肉中刺，生怕吴夫人图谋不轨，利用儿子谋权篡位，时时刻刻找机会刁难欺负吴夫人，想把母子俩置于死地。一日，俩小孩在河边打闹，世子头上金冠被甩入水中，王后不问青红皂白，把错全推仲豪身上。事出偶然，仲豪肯定不是故意的，此金冠是陛下所赐，是世子的象征。你们打破世子的金冠，分明就是意图谋反。本是无意之举，却被说成谋反，这罪名可大了。王后强行加罪，给了2个选择，要么自己捞，要么告诉皇帝，2选1。大冬天下水捞，明显故意刁难。吴夫人理亏，一咬牙认了。大冷天，仲豪提着灯笼，母亲下水捞，从早找到晚，这谁看了不得说句惨呢？看着母亲全身发抖，双手冻得通红，仲豪内心愧疚，要不是自己贪玩，也不至于遭这罪。
两人好不容易捞回金冠，火急火燎送回去，却不想王后故意紧闭大门，让母子俩站在门外等了大半天。王后慢悠悠走了出来，见吴夫人折磨得不成人样，目的达到，内心舒坦了，拿回金冠，一句话不说，转头离开。吴夫人本就身子弱，被这一搞雪上加霜，最终没扛住，眼一闭，死在王后寝宫外。如今江山有变，正好登上王位，太后生怕对方找自己报仇，当场吓晕了。曾几何时，我本来应该从这里堂而皇之的进入后宫，受百官的朝拜，母仪天下。可是伯见为了迎娶韩英珠，神调包起，将我变成了侯爵夫人。今日我终于回来，以王后的身份回来。英皇登基，紫茵如愿成了王后。入住王宫干的第一件事就是见情敌，嚣张闯进永安宫，不把银珠放眼里，既不行礼也不下跪，拿出王后架势，让她跟太后滚去福寿宫。才刚上王后就敢这么嚣张，银珠硬气不惯他。皇帝见了自己也得让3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搬出之前跟众好立下3个条件。侯爷，若你登基为王，必须答应本宫3件事：第一，立即尊奉太后为太王太后，太后今后的待遇必须与现在一致；第二，若以后宣王陛下还朝，你必须要大礼相迎，断不可相弃；第三，你登基以后要立即册封宣王世子舒杰为储君，将来要将你的王位归还给舒杰。我全应你。如若不然，就是抗旨。紫嫣立马怂了，不敢造次，乖乖下跪道歉。人没赶出去，自己脸倒丢尽了。那边没讨到好，这边也容不下。众好虽娶了紫嫣，但心里一直放不下银珠，表示只要他愿意，立马废掉紫嫣，让他做王后。一片深情喂了狗，紫嫣炸了，再加一筹。真是太让我心寒了！王我胡紫嫣对你一片深情，你竟然对我如此绝情！还有那个韩英珠，几次3番要夺我后位，简直是欺人太甚！我绝对不会放过，绝对不会放过你！主子不能打，那就动丫鬟。见韵儿没行礼，故意找茬，把开水往他脸上泼，还不解气，抬手就想扇耳光。得亏银珠来得及时，几句话怼得他没话说。韵儿，她不是这宫里买进来的奴婢，她是我从小到大的贴身丫鬟，与我情同姐妹。太上皇暂时也不曾动过她一下，可是你竟然对她张口就骂，抬手就打，未免有失王后的体面吧？我一掌一嘴。紫嫣有气不敢撒，也是阴狠。来日方长，看谁笑到最后。你的宫里为什么这么寒冷？为什么没有取暖的炭火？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。那冬天怎么办？多盖几床被子就可以了。吴夫人死了，王后不讲武德，让人把宫里炭火给撤了。得亏众豪命令，不然母子团聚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。如今逆袭称帝，太后报应来了，开销砍半，炭火撤走，其他的能免则免。之前大鱼大肉锦衣玉食，现在却要吃糠咽菜。太后不甘心，身上没锦丝，厂里没电油，日子过得紧巴巴不说，连炭火都没有，这不存心要冻死我吗？见没得商量，只能舔着脸去找紫嫣，让她吹吹枕边风。如果削减1万的炭火钱，哀家担心到了冬天会受不了的，希望你去和陛下说一说。娘娘，跳到了，王后啊，哀家，王后啊，你听到哀家说什么了吗？好不容易拉下老脸，像个小辈求救，却不想紫嫣不给面，把他晾在一边，转身跟宫里钓鱼，压根儿不搭理。堂堂太后哪受过这委屈，心里憋屈得很。想当年自己要啥没有，如今却要看别人脸色过日子，变天了。哀家后悔，当初为什么要同意伯见御驾亲征啊？早知道会如此，说什么也不同意让伯见离开哀家。妥妥报应啊，都是咎由自取，怨不得谁。一个战败军本应该以死去，他现在还活着，就是令祖先蒙羞。我绝不会因为他一个人答应这些无理条件。魏国有了新帝，伯见形同鸡肋，毫无利用价值，人留着也是累赘。白狄算盘打得贼响，想送回去之前再捞一笔。派使者前往京城，表示只要魏国拿出100万两赎金，愿意把人送回来。众好笑出声，身为君王战败被俘，本应该以身殉国，还有脸回来不救？伯见是你的亲兄长，你为何不肯救他？一个战败被俘的太守，有什么资格让大魏朝廷为他出100万？那可都是老百姓的血汗钱。好冠冕堂皇的一个礼，是怕伯见回来了抢了你的王位。皇权之下无亲情，想要王位坐得稳，伯见死在塞北，无疑是最好的选择。众豪硬气放话，要战便战，其他一概免谈，态度决绝，没得商量。太后坐不住了，儿子再不回来，下半辈子生活靠谁呀？翻箱倒柜，掏出全部家当交给银珠，100万两可不是个小数目，这些首饰也就够个零头，自己老公自己救。银珠立马召集后宫姐妹开始募捐，晓之以情，动之以理，谁都不想当寡妇，个个拿出全部家当，又讨又卖，终于东拼西凑攒够100万两，火急火燎送回去，却不想白狄不讲武德，坐地起价，追加100万。什么？再送100万两？这不是坐地起价？伯爷，身为白狄的可汗，怎么能出尔反尔，这么厚颜无耻？好家伙，妥妥强盗行为，都快要犯了，还想捞一笔，银珠气的差点绝了。救吧没钱，不救吧人又回不来，难搞啊！怎么会这样？都是这些子，都是这些子。众
仲豪不顾百官反对，擅自改立自己儿子为世子，本以为江山已定，却不想小孩贪玩，趁母亲打盹，追着蝴蝶跑，一个不小心落水溺亡了。儿子失踪，紫嫣慌了神，满皇宫找，一路寻到池塘边，见宫女太监围了一个圈，凑近一看，绝望了。造孽呀！唯一的儿子就这样没了。仲豪满眼通红，不敢相信，一堆人连个孩子都看不住，要着有什么用？当场下令，在场宫女太监全部处死。这群狗子自己是自己的上头下下所有的宫女太监统统处死。失去儿子，一个疯疯癫癫没有人样，一个卧病在床汤药不离身。报应了！他们不遵守与哀家的约定，擅自另立世子，动摇国本，报应已到。得知刚立的世子落水夭折，太后闷坏了，抢来的终究要还，心里还惦记自己亲孙的世子之位，打算要回来，却不想乐极双悲，情绪大起大落，一口老血吐出，直接升天，造大孽。年轻时缺德事儿干了太多，老了也逃不过报应啊！我比你晚出生了1个时辰，你拥有了一切，我失去了一切。有点心可成，但你的母后却害死了我的母妃。纵使我母后以前有千般不是，可是她人已定去，你就不要再跟她计较，凭什么跟她计较？太后凉了，仲豪绝情，不准伯建进宫悼念，害母之仇，夺妻之恨，岂是一句别计较就能抹平的？迎珠圣母附体找仲豪评理，大骂他心如蛇蝎，不近人情。仲豪直接炸了，因为是庶出，自己从小处处忍让，可他母子俩倒好，赶尽杀绝，折磨自己不说，害母妃惨死，小小年纪没人疼没人爱，活像个乞丐。现在反观我绝情，哪来的脸？白帝兵临城下，时刻大臣推举宫继位，如果现在不把王位让给简单一说，有谁能够让得起一个前途的君？未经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。话很老套，但道理很真。太后到死没能见到儿子最后一面，也算是报应吧。痛失爱子，紫嫣彻底疯了，半夜追着儿子身边，一路跑到池塘边，同样地点，同样结局，儿子夭折，妻子溺亡。此时仲豪还在忙着追初恋，王宫生活不好过，白天吃不饱，晚上睡不好，宫女太监欺负不说，小命还不保。伯建决定带上银珠出宫过安稳生活，却不想仲豪早已带兵包围城楼，实力悬殊，硬碰硬肯定不行。伯建服软问对方想要啥，我要赢住，你给吗？你为什么一定要赢住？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对我？强扭的瓜不甜，仲豪偏要扭下来，给了2个选择，要么你走，银珠留下，要么都走，一起陪葬。自己有老婆，老惦记人家的干啥？伯建炸了，当即就要硬闯，正要兵戎相见。这时太监来报，王后落水了，斗志瞬无。仲豪留下一句好生处置就撤了，前脚刚走，后脚太监不讲武德，擅自下令全部射杀，寡不敌众。苏亚郡主中箭身亡，红颜惨死，伯建杀心顺起，决定夺回王位，替苏亚报仇。这边不好受，那边也不好过。看着紫嫣尸体，仲豪崩溃了。刚刚失去了儿子，祸不单行，老婆也没了，造孽呀！红颜惨死，伯建决定谋反，把仲豪拉下马。你想让我死，那我就先灭了你。以结党营私为由，把人抓来。见他傻乐呵，仲豪一脸懵，自己啥场面没见过，这场面是真没见过，什么情况？你是什么人啊？可神仙快显灵，天兵将至，大祸将至，儿子还不束手就擒。好端端的人咋疯了？怀疑他是装的，抓来马厩试探反应。伯建接过包子，嫌弃说是马粪，嫌弃地上马粪，说是包子。你说这是包子，那我就请你吃包子。好，吃包子，吃。这波操作远了，身为一国之君，岂会跟个疯子计较？见他这副模样，仲豪没了戒心，当场放了他。可没过多久，伯建一身华服出现，仲豪这才明白对方一直在装疯，如此忍辱负重，佩服啊！都怪我年迟，放过了你，我早就该杀了你。你做了太多的恶事，现在要替天行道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银珠不忍两兄弟自相残杀，开口求情，看在老婆的面上，伯建心软，把他丢进冷宫，自生自灭。本以为所有恩怨就此结束，谁知这天伯建竟找到了太后的遗书。若我儿重登大位，务必为哀家讨还公道，不好用摄魂丹毒杀哀家，且令王嫂侍妾，无德无耻之有，我儿复位之日，必为哀家诛杀仲豪此贼。好家伙，绿帽高高挂，伯建炸了，怪不得当时不让自己杀了他，果然有奸情。怒气涌上天灵盖，拎着剑直奔冷宫，半点解释机会不给，直接下狠手。却不想银珠为报答仲豪当年的救命之恩，挡在身前，死在剑下。好的，兵器，绝无失窃之事。他
场这两兄弟也是造孽了，至亲接连死在眼前，伯见成了孤家寡人，顿时觉得活着也没啥意思。祭拜完两人后，端起毒酒，结束了一生。